Audio Jungle. Hello， 大家好，我是西子，今天来给大家带来一个核心体验服荒岛特训 3.0 版本绿地里面的一个更新啊。绿地的话，我觉得这一次变化还是蛮大的吧啊。然后主要是一个天气系统，然后还有一个地图啊，里面植被啊，就说树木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树的话都已经做的有点逼真了，是吧？然后加上草地啊，地上的一个植物的变化也是变化蛮大的。还有的话就是刚刚看到的空投里面啊，增加了吉利服。吉利服的话也是有很多小伙伴一直想要的啊，但是这一次的话也是做出来了。我觉得啊还是做的还行，加上建筑的一些门啊细节方面啊都还有变化，做的也都是优化了。但是的话，因为可能是体验服啊，还有一些东西还没做完，所以说有 BUG 啊，比如刚刚那个楼梯啊无限是吧？那楼梯直接是漏的啊，直接上去直接就掉下来了。然后还有在房间里面可以漏雨，是吧 ？BUG 说句实在话还是蛮多。这就是吉利服在外面的一个表现吧啊，前面大家也看到了。然后的话，这就是火车，火车的话也是算这里面的一大重大更新吧。火车的话是在半山镇这边啊，如果说在镇政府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半山镇这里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港湾啊。港湾的话，以前这里是什么都没有的，然后这一次是加了啊一个大桥，大桥的话有一个火车，火车的话直接连接这个港湾的对岸，这样的话就是说节约很大的时间吧。就算你没有车的话，直接从桥上走也是可以的啊。你说直接从桥上走也要节约不少的时间。如果说你跑图的话大家如果说跑图没有车什么的，直接从这里走也还是蛮快的吧。这也算是一个大的更新。其实火车是自动跑的并不是说人工驾驶的它停在车站那里，然后到了点的话，它就会发车你在那里等一会儿，然后它就会发车，你坐在座位上，它自己走啊。这里有 BUG 看到没有？哇，这里有 BUG 我发现现在体验服里面这个BUG 还是蛮多的，真的。我感觉这一次还是蛮期待更新吧2月2号更新这一次版本更新的话是2月2号，2月2号更新的话大概还有10天的时间吧，还有10几天时间，我觉得应该优化测试的话应该也能做的差不多吧，是吧？我还是比较期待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主要就是一个火车。好，我们来看一下有直升飞机其实直升飞机的话，这边岛上这个岛上是有直升机的就是在刚刚这个大桥旁边就是火车站这是这个火车站边上这一个岛嘛，这个岛上的话是有飞机，然后直升机飞机场那里也有飞机目前的话我因为没特地去找所以说就发现这两个地方是有飞机的。这个直升机的话现在不能跑得很远不知道它这个直升机到底有什么用。这个直升机的话目前就是说只能近距离，就只能在这一块盘旋不能跑远，应该还是没有完善吧，是吧？有很多人朋友关心这个直升机的那个，其实这直升机应该还没做完，还没完善，就是说有前进方向有上下有上下前进这几个按钮。一般的话起飞的话就是上下，然后左右的话是通过偏移它的机身来着这就是直升机的一个玩法吧，也是很好操纵。直升机其实也是蛮好操纵的，但是的话这个直升机上面好像是没有那个吧，直升机上面好像不知道能不能开枪如果直升机上面能开枪那就很牛逼了直升机上面不知道能不能开枪，反正是直升机上面能够换座，能够开起来